欢迎收看华尔街大师，我是李星云。今天一整天加权指数盘下来进行震荡，最后是收在了9265点，下跌了18点，在成交量能的部分只剩下了607亿元。展望未来，后续投资人该如何操作，请专家告诉我们。节目当中为您邀请到华信投顾曾分析师张大文，大文哥好。星云好，三立投资朋友大家好。好，一样帮我们来看一下后续该怎么操作。好，我们来先看指数操作。我们再强调，指数400点就是倍数的行情，但是你掌握400点的行情，并不是你全力做多，哦，就一口气大涨400点，全力放空就崩盘400点。指数操作的精髓，我一再强调，你要掌握它百点的波动。好，我们来看最经典的例子啊，从上个礼拜台指在9290，9月29号9290，到今天整整混了一个礼拜。今天收盘9253啊，从上礼拜你全力做多，到今天9253，全国投资人，我请问你，你有赚400点吗？你有赚200点吗？你有赚100点吗？从上礼拜你的老师9290带着你全力做多，到今天收盘，恐怕你还是赔钱啊。那当然放空的你也赚的不多啊，对不对？也不过40多点的价差啊。那但是从上礼拜9月29号到今天9253，要如何在5趟的价差要掌握到400点的行情，要怎么做？道筹码有没有带你亲身见证一个礼拜再帮你掌握到400点的波动、400点的行情？啊，那指数这一个礼拜如何再帮大家掌握到400点的行情？这个待会我们再来花时间跟大家详谈。啊，这一个礼拜是不是？恭喜所有全国道筹码用户！啊，这一个礼拜5趟的价差又帮你掌握到400点的波动。好，那再来，我们再强调股票要赚钱啊，投资人，我们强调股票要赚钱，绝对不是单纯看个新闻、看个消息，啊。那光从基本面恐怕也是不够的啊！股票要赚大钱，我一再强调，你一定要从基本面加筹码面去下很深很深的功夫。基本面到底整个产业的结构啊，有没有转多、由空转多的题材？那筹码面大户有没有积极进场买多的动作啊？所以真正股票赚钱并不难呐，啊，我们常常讲买主流赚大钱，但是主流从何而来？主流一定要基本面转强，筹码面转多，两个条件相辅相成，缺一不可。两个条件同时符合的时候，股价只有一个结果，必然喷出大涨。所以你掌握到这种基本面才刚刚由空转多的题材，技术面大户正在积极加码买多，而且最重要的股价还没有动哦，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底部起涨啊。那这样的题材、这样的筹码面、这样的基本面，你把它很用力的买下去，那当然未来只有一个现象，就是股价会喷出大涨，那所以买主流必然赚大钱，啊，那我想从上个礼拜我们已经斩钉截铁、苦口婆心呼吁全国投资人，啊，上礼拜台股又攻到了9300，但我们讲了，台股虽然创波段新高，但我晓得很多很多很多投资人还没赚到钱，甚至股票还套牢，啊，所以我们上礼拜已经邀约所有全国还没赚到钱的，想要赚到钱的，想要赚大钱的，想要赚50%、赚倍数这样大波段的行情的，机会来了。上礼拜请全国投资人好好的跟着张老师，跟着我们的团队，好好把握太阳能标股族群的喷出啊。那上礼拜当时太阳能还没涨哦，啊，那上礼拜我们跟大家已经一再诚恳的呼吁，啊，OPEC 组织他已经达成在上周28号达成8年来首次的减产协议，这非同小可啊，这是很大的一个讯号哦，
这是表示整个石化产业由空转多的刚刚转多的这样一个讯号啊。那这是产业的整个大循环的结构。我们讲到石油输出国组织 OPEC 啊，在28日达成了8年来啊，这很不容易啊，8年来首次减产的协议，同意将原油产能调降近100万桶啊，限制在3250万桶。我说这是 OPEC 自2008年以来油市供给过剩、油价崩跌之后，首度达成的减产协议。来，所以我们还是苦口婆心啊，钱它没有天上掉下来的啊，你几分的付出，对不对？几分的回收嘛。那赚股票赚钱，一定要从基本面、产业面、产业的循环，还要搭配筹码面啊，你才能掌握到未来会喷出大涨的标股。哦，标股都大家都想有，但不是这么简单，不是每天坐在那边听听电视哦，可成长就追可成，所有上礼拜追可成的到今天恐怕你都是赔钱，绝对不是看到大涨去追啊，自己要下功夫。那你没有这样的专业没有问题，交给张老师，交给我们的团队啊。大家都知道张老师买股票十分的谨慎，我可以很骄傲的讲，你可以去问张大文全国会员，跟着我操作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手中有任何一档套牢的股票吗？都没有啊。那我们的操作就是为什么？因为我们锁定一个族群，绝对从基本面的题材，从筹码面的题材，印证印证再印证，查证查证再查证，没有十成的把握我们不会带会员去碰，但是一旦被我们抓到标股，我们会带着全国投资人重压大买啊。哦，操作股票你一定要听清楚，你不要说啊，电子股也有啊，金融股也有啊，什么什么什么，对不对啊，什么都有啊，五花八门，那抱歉了，你下场最后一定会怎样？一定赚不到钱，甚至满手套牢。这个道理很简单，就像以前人生小孩，一生8个10个，你要怎么照顾啊？照顾不好。现在哦，精兵制度，一生一个宝宝，哦，高度的培养，就是这样子嘛。所以买股票一定要专精，买主流你得来找张大文，你放心，啊，我们的股价，我们的研究团队帮你锁定的股票，绝对是基本面有十足的转机的题材，转好的题材。筹码面绝对是大户积极进货，让我们从上礼拜送给大家，对吧？这一路以来，我们筹码面，我们带着全国投资人避开的星象，大家看看，筹码面转空，大跌破底啊，带投资人避开的胜利，筹码面转空，大跌破底，带投资人避开的 GIS， 自己看看，大跌破底，带投资人避开的 IET 啊，从140多转空。反弹110还是空，今天7字头了，是不是？那再来联发科，从260也公开预告筹码面转空的联发科，小心哦，哦，小心这种筹码面转空、基本面题材有问题的，是不是？小心随时会有破底的现象。但我们从上礼拜送给全国投资人太阳能族群，上个礼拜公开送给全国投资人，还没赚到钱的。机会来了嘛，那你要把握啊，你不要说机会来在旁边看啊，是不是？然后机会来了，手上股票套牢的，之前跟一些投顾老师买的股票套牢也不去处理，这样不行，这个态度是不对的哦，对吧？我们晓得这个啊，这个圣严法师讲了啊，要面对问题，对不对？要解决问题啊，啊，你不能套牢不去理他啊，每一档套牢的股票都是投资人辛苦的血汗钱，既然是辛苦的血汗钱，既然你之前跟别的老师做错了、买错了、套牢了，交给张大文，套牢我们要反败为胜嘛，对不对？不能说套牢就丢在那边啊！你看很多人宏达电，1000多、800多、700、600，套牢不去理他，最后跌到几十块啊！所以一旦套牢，
当下赶快处理。当然没有好的标的，那你就把它保留现金就算了嘛。但如果有好的标的，你就要把资金转过去啊，那这样子才会反败为胜呢、啊、是不是？上礼拜跟大家讲机会来了嘛，上礼拜送给全国投资人太阳能，还没有人相信啊，还没有人相信啊，全国投资人啊，自己看看，昨天外资买超第一名的是不是太阳能？昨天外资买超第三名的是不是太阳能？昨天法人买超第一名的是不是太阳能？那张大文是不是领先全市场？上礼拜叫你赶快重压太阳能，上礼拜啊，昨天法人买超第一名的、第三名的，通通是太阳能，是不是？我们是不是领先法人、领先外资啊？哦，那上礼拜跟大家讲了 ，OPEC 达成八年来首度的减产，这非同小可啊，表示整个产业的循环已经落底，已经要翻扬了。这是个最好切入的时机，对不对？而且股价还没有动，还没有大涨，你不在这个地方介入，你不要等将来涨了五成、涨了一倍了，你来个张老师啊，我想买太阳能，那就不对了。我们买股票绝对买在底部的起涨区，对不对？再来跟大家报告，这个礼拜，这是这个礼拜的新闻哦，太阳能产品的报价止跌回升了、啊、那我们是不是领先市场？是不是上礼拜先讲？是不是从28号是不是先告诉你，这个礼拜太阳能产品报价止跌回升？好消息都会一个一个接着来的，啊、哦，那太阳能报价一口气跌了半年，对不对？终于止跌回升，而且价格在半个月以内回升了5%到10%，5%到10%，对不对？大家知道太阳能就是石油的替代能源嘛。石油涨，当然替代能源，对不对？相辅相成嘛，会跟着需求增加嘛，对不对？再来又有一个好消息，真的好消息会不断不断的来。中国大陆也是太阳能需求很大的一个国家，但中国大陆要砍太阳能的补贴。你光听上半段，你以为是太阳能利空哦？哎，你要思考一下，他砍太阳能补贴什么时候砍？是不是？根据北京当局表示，是在2017年7月1号要大砍太阳能补贴。哎，明年7月1号、哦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还有半年？半年多了，啊、哦，现在10月还有将近8-9个月，所以在明年7月1号大砍太阳能补贴。换句话讲，现在还没有砍，所以他在明年大砍太阳能补贴会引爆什么？抢装潮、抢购潮，对不对？会在明年7月1号以前赶快抢购，因为到时候补贴就没有了、哦、所以他说这个太阳能的补贴，对吧？大砍补贴潮幅度会高于预期。那分析人士认为，这个会掀起什么太阳能的抢装潮，会造成供给甚至会短暂的从过剩变成缺少。哦，这个需求一旦，对不对？需求大于供给，一旦缺货，那糟糕。你看 iPhone 7在台湾，对不对？本来一台2-3万的，哎，刚一来的时候什么黑曜石缺货，哇，网路卖到7万、8万，就是这样子。一旦缺货，水涨船高。哦，所以这是，对不对？双管齐下 ，OPEC 减产，太阳能止跌。中国大陆，对吧？将这个大砍补贴引爆抢装潮，所以你看看整个需求、整个 demand 啊、哦，会造成价格的这个上涨啊、哦。所以这个预估到明年上半年为止，中国对安装太阳能需求将会跳高多达10亿瓦哦。所以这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产业结构的变动。所以我们跟大家报太阳能产业，当然它有上游。有中游，有下游，那我们会带大家，因为首先受惠的会从所谓上游的矽晶圆，再来上游的导电浆，再来最重要的矽晶圆太阳能电池厂，这是台湾最专攻的族群，会从这三个结构会先受惠哦。那所以那这档三开头四结尾的太阳能，对吧？电池大厂啊、哦，
我们从上周跟大家报告，大户筹码从20块转多，无论如何你要好好把握。结果呢，10月4号，果然喷出大涨，7%，对不对？昨天全国投资人再度喷出大涨，而且再创新高哦，对不对？星云今天台股有涨吗？对吧？好像没有动吧？但全国投资人，今天3开头4结尾的，今天高点24.9，它没有涨不停，但是一个礼拜以来，它天天涨不停，这才是大波段的操作。买股票不见得要涨停，啊，你不要说涨个2天昙花一现，你要涨不停。啊，当然这个背后要有题材。那当然这张股票，大家一看，我想你应该很清楚，昨天外资法人买超第一名的就是它。那我们从什么时候讲的？是不是？我们早在一个礼拜前跟你叮咛你，结果这个礼拜大涨，昨天再大涨，今天再创新高，一个礼拜涨幅已经高达25%了。好好把握，好好把握。还没切入的这张股票，下礼拜的加码买点在哪里？好不好？想要知道的都欢迎跟我们联系，再来，我说高价的这档3开头1结尾做导电浆的，700多块崩到300多块，哎，去年一年赚了40块啊，那本益比10倍都不到啊，是不是？那产业不好的时候，当然本益比10倍不到，但等产业结构回升向上的时候，景气回升复苏的时候，那本益比往往有的时候10几倍啊，15倍啊，是不是啊？20倍，那很合理啊。所以它本益比10倍都不到，好好把握向上喷出。这个礼拜有没有喷出大涨？昨天持续大涨，啊，400块都让你看到了，400块都帮你看到了，好不好？那再来这档6开头4结尾的，啊，股价在30块附近，好好把握，10月4号当天强势大涨，昨天呢再度大涨，哦，甚至快来到34块了。好，那当然这几档股票啊，这个礼拜都有相当不错的涨幅。那投资人好不好？还没赚到钱的，太阳能还没跟上的，拜托你这档股票你务必好心一点，好不好？帮帮你自己的忙，也不要给我找麻烦啊！你不要说都涨上来了，对不对？都涨到天上了。像玉金这个礼拜哇都大涨了，对不对？你要追有时候挺麻烦的，帮帮自己的忙，好不好？也帮帮张老师忙，不要事后找我麻烦啊！这档股票请全国投资朋友好好擦亮眼睛，它属于一档低价的，大家都买得起。那最可爱的是它整整筹码面经过6个月的大户洗盘啊，6个月大底啊，才刚刚六个月大底结构才刚刚完成。换句话讲，这档股票大户已经辛苦进货洗盘洗了6个月，这叫什么？前人种树，后人什么乘凉嘛。大户已经买了6个月了，那这个地方才刚刚要发动，那这里你赶快去跟上嘛，这是天生做教命啊，一买完就是准备喷出，因为大户前面困难的洗盘动作都已经帮你清理掉了嘛，对不对？帮你这个开除草辟路啊，马路都铺好了，换到这里走红地毯多舒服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股票这样的筹码面是最佳的切入买进点。那今天这档股票太阳能，对不对？低价的标股即将发动，我麻烦全国投资朋友好心帮帮自己，啊，还没赚到钱的，很多人涨了1000多点还没赚到钱的，这档股票，啊，我一再给你报告，希望你好好的把握，它是国内对不对数一数二的电池大厂，啊，那大户筹码6个月大底才刚刚完成，才刚刚酝酿，才刚刚准备发动，不管你这一波之前跟着老师股票套牢还是赔钱，过去都过去了。好不好？希望你把资金集中起来，怎么样跟我们从好好把握重压切入这档股票，好好的狠狠的掌握它一个大波段的行情，大
好波段的行情，好不好？那今天这档太阳能标股即将喷出，所有全中华民国还没赚到钱的投资人，再听张老师一句话，我从上礼拜已经苦口婆心推荐你太阳能，那我们推荐的都已经大涨了，涨了20%之多。那这档股票它还没有发动，自己用眼睛看，对不对？还没有发动，所以今天这档太阳能标股啊、哦、即将喷出，那我希望大家趁这个周末，好不好？赶快来电跟我们索取。那趁这个周末啊，跟着我们一起把握布局。那下礼拜开始好好享受太阳能标股的喷出。既然今天这档股票，无论如何，你一定要想尽办法跟我们联系，想尽办法把这档股票把它带回去。台股今天下跌，但太阳能族群是一枝独秀，发光发热。后续投资人还该注意什么？广告之后继续带你看。专业让华信投顾总能发掘潜力投资。20多年来，华信致力于更高的目标、更深远的眼光，为客户发掘更优质的投资机会。致富专线02-2392-3988，2392-3988。运动用品博览会，机能服饰、健身器材通通有。10月7到10号，圆山真院馆。来自未来的牙刷 ，Olab Genius， 德国智能科技。动态追踪技术帮助清洁死角，指示力度，智能定时，给你洗牙般洁净感受，智慧刷牙新体验。Olab。以法族健康乐活展，行动辅具保健养生，7到10号圆山正院馆盛大展出。女生就是善变，从女孩变女人，变妈妈，变熟龄，青春三个转机，用老行家燕窝滋补调理，加倍呵护每个女人。老行家燕窝，老行家周年庆，宠爱自己，趁现在。美国金阁名床 King Coil， 爱呵护着你，无性关爱围绕着你。现在你能感受新的爱意，享受全新肌肤呵护体验。新邦宝适特级绵柔，首创 3D 魔法吸收芯，帮助均匀分散尿湿到3条神奇通道，并让空气自由流动，带来会呼吸的干爽，让每一寸肌肤只感受到爱意。全新邦宝适特级绵柔，关爱安睡畅玩。国金阁名床 King Coil，你有口臭？口臭是因为火气大，赶快吃正剂加味消脂丸，特别增加黄连解毒汤。嘴大、嘴臭、嘴臭嘛就好。便秘搞回去，正剂加味消脂丸。Jack Reacher, I need your help. They're killing men that used to be under your command. It's time to start hunting. 没有律法，只求正义。汤姆克鲁斯。Way to go. 10月21日 How's it going? 神隐任务永不回头。不止操作指数很重要，操作个股也是需要技巧的。那就接下来请大文哥继续告诉我们。好，我一再强调，指数400点倍数翻了，那大户筹码如何帮你掌握400点的行情？我请问全国投资，从上礼拜9月29号9286到今天9253，你要如何创造、如何掌握、如何赚400点的行情？怎么赚？没有行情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礼拜大户筹码怎么样？5趟的波动，5趟的价差。帮你扎扎实实掌握到400点的波动，来，全国投资，我们大户筹码100点的波动去创造400点的行情，我们有明确的讯号，不要你去算了、啊，很多软体你买回去要算啊，多空还要自己算，还要自己研判，那判断到什么时候，对吧？所以旗鼓双赢，希望大家跟上脚步，来，全国投资，上礼拜9月29号当天台指攻到9297，全市场欢天鼓舞，创新高大涨，当天大户筹码9286转空转空转空。明确的讯号，我们的软体操盘工具有明确的讯号，你不要算9286转空，不管你信还是不信，结果第二天马上下杀重挫150多点，对不对？一波到底，一律到底，对不对？
九二八六的空，你不相信，第二天下杀150多点，打下来9145、9192，告诉你翻多，明确的讯号，明确的多空讯号，不用你算，再强弹100多点。10月4号大涨之后，9247，哎，转空，结果呢？第二天开盘再跳空下杀40多点，打下来9218翻多，再强弹40多点。光这四趟，全国都在150、110、40多、40多，四趟300多了。10月5号大涨9266，告诉你9258又转空了。昨天开盘，哎呀，美国大涨9262还是空，再下杀50多点。全国都在这一礼拜5趟的价差，全国都在400多点了，亲眼看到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大户筹码希望投资人。明确讯号，不要你去算，百点的波动，掌握400万行情，希望你好好的把大户筹码带回去，带在身边。再来，从上周跟你报告太阳能标股，把握把握，对不对？3开头4结尾的全国，这个礼拜呢大涨，10月4号喷出大涨，昨天照样喷出大涨，还创新高哦。今天台股不涨啊，照样上攻再创新高，一个礼拜涨幅高达25%的，好不好？那错过这档太阳能的全国投资者，机会又来了，拜托你，求求你，求求各位帮自己赚钱，求求各位帮自己帮家人，对不对？建立一个美好的环境嘛。那你要先赚钱嘛。所以无论如何，拜托你这档股票，你一定要跟上，一定要跟着我们布局。这档股票即将发动6个月大底，酝酿即将发动向上喷出，好不好？今天这档股票无论如何想赚钱的，拜托你行行好，赶快来电索取，赶快把这档太阳能标股带回去，下礼拜跟着我们一起探短期。